Hello， 大家好。2023的上海车展，带大家看一台关注度非常高的新车啊，是蔚来的 ES6。这台车呢是基于 NT 2.0 全新的平台的。那可以看到，外观设计上它其实还是蔚来家族化的设计语言，比较简约，用了比较细的这种日行灯组，下面是分体大灯。同时整台车的质感看上去是很棒的，用的也是上下双色的一个设计。比较重要的几个细节变化点，首先是在车顶上，你能看到呢有摄像头，同时有激光雷达的部件，这是一个在驾驶辅助方面硬件的升级。还有一点很重要啊，就是从这个角度看不到，但是在那边你就能发现它的充电口已经挪到了后面。因为之前呢，很多人大家对这个蔚来把充电口放在车前面这件事儿都是比较诟病的，因为确实啊不太符合我们国内的这种使用场景。蔚来的车都比较大，你直接车头扎进停车位里面不是太好的啊。我们是一个倒车入库为主的这种使用的环境，那现在呢把充电口放到后面去了，很多老车主可能心里是很难受的。那还有呢，就是这台车的一个内饰，它的内饰其实和之前的车相比，和之前的 ES6 相比，变化是很小的，走的还是一个极简的路线。那同时，它的整个质感、这个豪华感在电动车这个领域里面其实是比较好的，这也是蔚来一贯的一个优势。现在展台是把车封起来了，我们进不去，不过其实它的内饰的信息已经完全公布了，我们配几张图片大家来看一下。对于这个新款 ES6 呢，我觉得其实最值得期待的一点就是它改掉了一些像把充电口放在前面这样的一个毛病。再一个呢，就是来看看蔚来现在也配了激光雷达，软件更新迭代之后啊，最终出来的一个驾驶辅助或者说整体的智能化的水平能到怎样的一个地位啊，我们期待以后能尽快的开一开它。上海车展呢，还是看一下这台车的一个全新的亮相和静态。总之从外观和内饰的设计上来说，这台车还是挺不错的。喜欢记得分享哦。